阿妞你好，我是小花，欢迎回来我的频道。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部分是关于剑侠世界三的创建角色的部分啊。你会觉得说创建角色为什么要跟大家分享呢？看下去就知道啦。好了，在上一个新手的职业选择影片当中，有跟大家说我要选择的职业是万花的部分哦，因为它是属于远程输出类型，又带一点小奶的状态，跟我在天刀玩的移花有点像哦。那在我的游戏体验当中，我就发现我们的剑侠世界三有一点就是类似那个笑傲江湖的状态，不知道你有没有玩过哦？但是它捏脸系统也是还是不错的，它只是比较。就是剑三的脸它比较贴近的是我们真实的脸孔啊。好，在一开始我们可以选择要一开始要选择少女还是成女，根据我玩的习惯我一定会选择少女的部分，然后这个是脸型的预设，其实你不用担心在后面呢会有调整。好，来我们随便选一个往下拉。好的，大家看到在左上角有导出跟导入啊，然后现在开始有妆容跟捏脸的部分跟时装预染。那这个部分呢，大家可以根据自己的喜好来进行捏脸。那在这里呢，我就特别去淘了一个比较好看的少女脸，我把它 copy 进去，然后等到后面的时候，我跟大家来分享一下这个数据啊，你们可以根据这个数据再做进行微调。它不让我按呢。我傻，我点粘贴就好了嘛。好，这是我从这个网络上淘来的新的脸蛋蛋的状态啊。他选择的这个头发是我们的头发，应该是随我选吧。OK， 选择你一个喜欢的头发，我喜欢的头发一定是长头发。对 ，OK， 这样好。然后脸型的部分呢，他选择是盘浮。好，他的眼睛选这个是这样的调色，眼妆是属于选择是滨海跟右边的这个调色。大家就是眼妆那个浓淡度啊，可以根据自己的喜好去选。我给大家一个基本的数字，看一下就可以是这样的。然后睫毛选的是这个，唇妆，腮红选的是垂云啊，不要看错。贴花它是没有贴花的。好的，这是我们还有特征的部分，它也是没有的。下面是捏脸的部分，眉毛它选择的是第一个，有看到吗？眼睛。他选择的是星辰，然后调整的部分是这样的，大家就要大概调到这样，他进行微调就可以了。这是给大家的提前分享的我们的一个脸的部分。好，嘴选的是这个，有看到吗？这个竖在旁边哦，它没有具体数字，但是可以看得出来。OK， 好吗？啊，我选它导出哦，还是一样的，它导出那个数据超长的。好，我们创建角色成功，来看一下时装预览的部分。镜头拉远，在预览的时装当中其实没有什么好看的、我到进去创建角色之后来给大家看一下我们的具体时装。请使用耳机以获得最佳的游戏体验效果，点击屏幕任意位置开启精彩游戏，开始咯。哇，这开头一大戏啊。我其实有发现我在体验游戏的时候，那个我们的剑三的剧情很特别，它跟我在玩过的其他时的游戏不太一样。因为大家可能知道我不是剧情党， 我还蛮讨厌看剧情的，因为我觉得剧情很啰嗦，超级的啰嗦。但它的剧情还不错，还蛮值得一看。所以如果你是我们的超级剧情党的话呢，剑侠世界三的剧情就绝对不容错过了。小芷，父亲被他门派围攻，生死未卜，无论如何我都会陪你一起面对。父亲，等我。请少侠根据喜好选择镜头模式。我选择3D 自由视角，全方位智能调节视角。2.5，哇，这个我可以。好了，新手教学开始。上下滑动屏幕，我滑了。他已犯下太多杀孽，但他的罪行无需你来承担。好，这个剧情跳过了，这个大家想要看剧情可以再看。他现在开始新手教学。
大家是不是发现他没有叫你创建名字的，对不对？要等新手教学结束之后，然后这可能你会不会在感叹说，哈，我要选这个游戏难道都是要手按吗？ Sorry， 没有哦，他只要过了新手教学的部分，你就可以按自动了，好贴心啊。好，我选择这个3D 也转得太那个了吧，我还不习惯那个操作。他本身那职业装有点丑，然后我缓存有点没有读到，所以有点 KK 的。不要不要回去，再见。回不去了。这是 BOSS 吗？前方敌人来袭，点击右侧轻功按钮进行躲闪。哎，我飞太远了！哎，我飞太远了！好，我们的剑侠世剑三哦，他的轻功是这样子来的。爆发！我真的对他这个操作，睡眠他真的会睡吗？那是好蝴蝶哦，其实还蛮可爱的。好了，我不要听你废话，这已经是不能改，是不是？他的套路我还是不明白，我只知道一直按，一直按，一直按，一直按就对了。这个转的视角不行啊，我有 3D 眩晕症，这个真对我来说有点头晕啊，我不能选这种 3D 的视角，所以你跟我一样有 3D 眩晕症的话要特别注意这个走位，用 2.5D 会比较好，因为 3D 它太控制的那个转的太厉害了，我之前玩过其他游戏，它那个一转我就去吐了。好，操作性也是极强的部分，别看我是个远程，我是怕死的远程好吗？你剧情好多啊，反正我是主角，你肯定死。数月前，我与师妹护送锦甲至龙泉村。好了，故事剧情就从这里开始了。你可以开始创建你的名字了。我们的新手教学就过了，所以在刚才的时候呢，你就有发现，嗯，我看得见蠢事，我就选 2.5D 就好了。3D 对我来说压力太大了。我们的第一章来临了，画面还是不错的。非常的立体的感觉哦，可能我选的那个画质还没有选择最顶级的部分，还在读缓存，有点累个的。所以大家在玩游戏前的部分呢，还是要稍微就，如果手机还好，电脑部分让它读一下缓存，不然就会 KK 的。我适才看到一黑衣贼人鬼鬼祟祟，随意出手一击，他便扔下这个跑了，还不知少侠名讳。你看他叫我起名了，好。好了，什么东西啊？是原来我在别的服起过这个名字，所以在这里就不行了，是不是？好，大家记得起名是一个多重要，改叫华大华受不了了，所以我在别的服创了就不行了。一个名字在一个游戏当中只有哦，他这个卡这么死啊！少侠，你现在感觉如何了？你看我真累个成这样，我不想听你废话。有自动，看它会自动跳过，其实你不用管它，它也会走。先走一步，他日有缘，江湖再会。好，我们在设置当中，大家看到有分成高耗、电影、优质画质的选择，省电模式，还有降温的选择，还有帧率的选择。我就是30帧率，所以没那么高，我换成60会不会看好一点哦？然后分辨率，同屏玩家。师妹，哎，我在调这个呢，你别吵。前面就是龙泉村了，咱们骑马过去吧。不要震动。你说宝匣里到底装了什么呀？要不我们把好，它的操作设置当中给大家能选择的地方真的是非常多，有发现吗？应该不会再有什么变故了吧？好，我要切换一下镜头，它这个镜头真吐了。是马蹄声，好多人冲这边来了。来按这个键，它就可以自动。按右边这个键，它就是自动旁边那个键，就是选择目标。一群山野喽啰还想寻人夺宝？来，我调到那个60的赫兹来说，你看效果好很多。
你们看，双手解放，这只是普通的主线才可以的，正常时间是不可以的。好，这是我们的主线任务哦，带大家来看一下我们的游戏当中的部分啊、哦。好，以上就是创建角色的部分到这里啊、哦，我们的创建的名字还有包括的一些简单的部分，我们就开始是要去体验游戏了。我们的游戏会给你做很多的引导。OK， 好了，我们根据他的引导来做新手教学就可以了。你看，我不喜欢看剧情，我都是跳过的。然后我们现在还没有全部都出来呀、啊。全当书精活骨了。看到了，他们在那儿。人家还有事儿，你先去拿给那位大人吧。我们自宗门下山，奉命。石将军。好，我不要听废话，我真的不喜欢听的废话。商城还没有出来啊，我们再给大家看一下那个，哎，好像不用等商城出来，对不对 ？OK， 好。他的强化其实非常的人性化，有看到吗？他就是只要你钱够，他会自己往下强化，然后会帮你去分辨哦。不像我们有些游戏要自己去选，还不能选错，选错就是很麻烦的事情了。好，下面给大家看一下外观的部分呢，是目前陆服全部的外观，在台服上线可能没有这么快啊。好，首先是这一套新的衣服，这我之前看过，我没有特别喜欢。这个也还好，我觉得不太适合我的萝莉，因为矮。哦、而且它的时装其实跟我们其他时装不太一样，它一出来就闪亮亮的，不像是时装还有什么境界啊什么特殊的啊，这应该是结婚后的时装吧。对啊，侠侣专享它有写。嘿嘿嘿，他你看，我还在看时装，他在给我在走剧情，哎呀你看多方便啊。见过师姐。你谁？我在忙，你谁？好，下面这个时装是拥有时装和发型可激活限定动作哦，它是有特定的发型哦。OK， 这套是谁把惊天病人启动了？算了，跟上来。我还觉得这个好看呢、欸。什么人敢明目张胆？哦，这好闪啊！何方贼人？你也太自动了吧！我还在给大家看时装，你是要自动到什么程度啊？好了，我带大家再来看一下我们关于到实际的部分的新手创建部分，就是今天影片的部分了。我们下一集跟大家说如何快速的升级哦。对，我还要看一下我们每天的这个，我们之后会有个影片是教大家如何快速的升级，然后或者还有一个部分是每天如何做满上限的活跃。那这个部分还要经过我这个努力奋斗去玩一下。你现在看到的还只是新手的部分哦。今日，哎，你快点死行不行啊？就当你想要很冷静去看一个时装的时候，好，大家选择时装的时候呢，还是要记得我们去选择自己喜欢的腰饰、头饰、发型，还包括背饰啊，包括坐骑，还有时装。其实，在游戏当中没有必要，就像这个类型游戏，它的时装虽然有魅力值，但是我个人觉得，就是有一套自己喜欢的时装就可以了。因为毕竟时装它并没有加我们的战力的部分，然后你花在上面的钱有点浪费。好了，为了不让他，不让他自己走，好，我们的八级开启的福利，有看到了吗？好，我先，你可以不要走吗？哎，你可以不要走，站着好吗？哎，乖。好，我们的八级开放了成就技能社交，十级会开放我们的支线，之后就会有我们的家族了。它是开的超快的，而且升的很快。你看我点还没多久啊。我比较喜欢是简单的明了，应该是这一套，因为亮晶晶的。好，发型的部分，它就是现在线上，你看这个红色的，哇、哦，这好大、啊，侠侣才有的，就是情人的部分。我个人喜欢这套挽牛衫，它是跟它跟它，我是喜欢这个衣服，哎，这个这套时装了，我这个发型配这个时装，它是要配哪一个时装啊？哦，它配这个，哎，这套我喜欢，嗯，如果是我就会买这样。然后背饰的部分，我觉得，咦，哦，这是在那个上面的，哎，还可以耶，哎，这好可爱啊，哈哈哈。好，我像在陆服这个台服上线的时候没有这么快这么多东西哦，就是因为这个陆服已经开服到现在有将近五个月的时间了，不过也还不错的样子。来看一下头饰，我看上这个耳朵，而且看起来不是很贵，如果是一比二的比例来说，如果你买一套永久的时装是真的不是很贵哦。脸饰的部分哦，
还不错，价钱来说我觉得如果全套时装的话还不错，而且很特别，我喜欢这个眼镜，而且还会闪，我对闪的东西是没有办法抗拒的哦。这样一套，我刚才就选这样了。好，这个部分是时装的部分，然后看到坐起。哦，这个时装，哦，好大啊！哦，好大啊！还不错，看起来都好特别啊。他有送基础的妈妈吧？好了，我们把十级的基础任务做完，开放所有的，看家族开放了，然后就有新的奇珍阁跟支线了。我们在加入家族的时候其实比较容易也比较快啊。以上的部分呢就是关于我们的新手如何创建你的角色的部分，还有赠送大家一个可爱的少女恋恋的数据了。希望你都有自己喜欢的角色跟喜欢的名字，记得每一个不管你有多少个服务它只能创建一个名字，所以起名很重要哦。好，这个部分就是关于我们的新手如何创建角色的部分了，希望对你有帮助。如果你觉得我影片对你有帮助的话，可以帮我订阅分享按下加八，并且开启小铃铛，那么下个影片再见啦。